哈哈哈！我这个奥特曼玩具太帅了，我要把它擦得干干净净的。哇哦！小乔乔，谁让你喜欢奥特曼玩具的？以后只能喜欢怪兽玩具，不可以喜欢奥特曼玩具。我把奥特曼玩具都给你扔了。我要打小怪兽玩具，真是太好玩了！小赛罗，谁让你打小怪兽玩具的？看我怎么教训你！以后只能打奥特曼玩具，不能打怪兽玩具，听见了没有？哥哥，赛罗爸爸最近怎么了？为什么让我们喜欢怪兽呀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们去问问泽塔叔叔吧。什么？赛罗师傅天天打奥特曼玩具，还欺负你们？我跟你们一起去看看。我是贝利亚小淘气，打得光之国牙齿掉满地。为什么我长得如此美丽，拖拉机却拿我当个空气？不好，这里有黑暗气息。赛罗师傅原来是贝利亚假扮的。偷袭！泽塔，你竟然偷袭我！你给我等着，下次一定不会放过你。赛罗师傅，你还好吗？赶紧醒过来啊！泽塔，贝利亚冒充格力乔把我骗了，吸光了我的能量。你赶紧把照片发出去，不要让其他奥特曼上当受骗。他随心和我入我梦境的幻想，幻变星系唯一寻找的力量，生命给我在最难熬的时光留下唯一的星光。好可怕！怎么会有这种事情？我要快回到我最安全的家。赛罗，你别打我呀！我不做坏事了，你停手啊！有好多怪兽啊，我只会治疗，不会打架啊！怪兽不要追我了。光之国出现了一个椅子，只要坐上去就会进入梦境，并且在里面出现自身害怕的东西，特别神奇。小赛罗和格力乔以及贝利亚都去试了下，无一例外全被吓跑了。切，我才不信呢，能有什么吓人的东西出现？我可是赛罗师傅最强的徒弟，什么都不带怕的。好啊，泽塔，你很有自信，既然你那么不怕，那下一个就到你来做一做吧。没问题，师傅您就放心吧，我已经身经百战了。我倒是要看看还有什么东西能让我害怕的。天一下就黑了下来，周围的奥特曼也不见了，一片寂静。这场景确实有点可怕啊，但如果出现恐怖怪兽，我也能一拳打过去，不带慌的。怎么好像有东西掉在我头顶上？是什么？哇，是老鼠！是老鼠啊！救命啊！太脏了，别追我了。泽塔在外面说的那么大胆，没想到进来却怕区区小小的老鼠。看来赛罗又要训练他的徒弟如何面对老鼠怪兽了。快放我出去，我不要再待在里面了。还仿佛闻到一股臭味，我要回去洗个香水澡去味。泽塔，小小老鼠都不怕你，你这么大怕它干嘛？为师我明天就带你训练面对老鼠。真是太有意思了，现在其他奥特曼都在跃跃欲试，大家想看哪些奥特曼做下去呢？肯定我们怪兽赢了。不对，我们奥特曼赢了。你们奥特曼太难看了，我们赢了。你们小怪兽才难看，肯定我们赢了。你们别吵了，我现在就把比赛发出去，谁输谁赢，让大家说说吧。黄金老大哥，不好了，我们被奥特曼欺负了，你快看看啊！奥特曼太猖狂了，大家跟我冲，找他们算账去。赛兔子，你们为什么欺负我弟弟贝老黑？敢和我们比跳舞吗？谁输了就滚出地球。比就比，我还怕你们一群小怪兽吗？发现刀剑万年，不为山河的总长盘上里，你说一杯浓烈。是我手的月，看过头发照亮过黑夜，看过幸福花开四年，但是一梦度过一瞬间，多少日子不堪遥远，多少问过在世间，可我还有谁来了解？让我心的真心话，让我出现啊！一下我情绪飞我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，
在奥特幼崽系列中，小高斯奥特曼到底是怎么出现的？在纽克大佬的作品中，儿童迪迦系列都出到第10集了，也就是在这一集，小高斯作为工具人第一次登场了。慈爱的小高斯居然沦落到给小胖喇当天线，可想而知他在几兄弟中的地位如何了，以至于后面一起看电视的时候，依然是小高斯当天线宝宝。正当我们还在想小高斯是不是下一个被该妞子欺负的对象时，剧情总是不往我们心里想的方向发展。这时候小特里迦迈着自信的步伐出场了。说回出场，其他奥特幼崽出场有拉风的小戴拿飞身砸厕所，有走模特步摔哭的小梦比优斯，还要小光用棒棒糖才哄住不哭，有从蛋中被烤出来的小盖亚，我让你手欠多管闲事，还有无敌装逼的小阿古如，唯独小高斯弱弱的举个电视天线，强烈建议大佬多给小高斯一点戏份，同意给小高斯多点戏份的长按点赞顶上去，让大佬看到。最后奉上大佬新出的幼崽模特步，你喜欢谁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我是虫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Babe, you best believe it, I'ma rip you up to pieces. I'm a lover, not a fighter, but I light this place on fire. I want it, but baby, it's so honest. I get tired of it. 仔细看，该妞子小胖喇居然在做饭。过年了，奥特幼崽们的团圆饭都由小戴拿主厨，好期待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样有趣的故事呀！这天下午，幼崽们都在想晚上的团圆饭该由谁来做。几个幼崽都无聊到不知道怎么办时，小黑迪想起了二弟。对呀，小戴拿会烧烤，肯定也会做饭。接着就回忆起了这一年来和小戴拿共同经历的种种画面。虽然小胖喇很不靠谱，但这过年团圆了都不在一起，总感觉差点什么。小迪迦正沉浸在回忆中时，远处响起了熟悉的传送门的声音。这是不是心想事成？借此，虫子也祝所有支持虫子和鼓励我的小伙伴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。只见小戴拿举着导游旗，领着3位幼崽就走了过来。小戴拿这是跟小梦和小希卡利还有小赖去旅游回来了呀。小戴拿一声我回来了，把打瞌睡的小高斯吓得一激灵。小戴拿跟小迪迦报道后，就被大哥给安排去做年夜饭。你看小戴拿锅里做的什么？咦，好像掉了一个。你别说，这卖相还挺好。小迪迦和小高斯眼睛一直盯着锅里，都馋出口水了。这边小赖把餐桌摆好，科学狂人小希卡利也没闲着，在那捣鼓他带来的神秘装置，据说是今晚的压轴节目。迷弟小梦比优斯在一旁打下手，这边小盖亚挂上了大红灯笼，这过年的气氛一下就有了。小阿古如还是一如既往的高冷。Later， 幼崽们围坐一桌，吃得都很开心。小胖喇突然发现了什么，手上的鸡腿也不香了，走过去就爬上去一探究竟。这时候好奇宝宝小梦比优斯也发现了自己似曾相识的按键，抵不住诱惑又按了下去。随着一声机械转动声，小戴拿被装了进去，一声炮响，天空中绽放出绚丽的烟花。这时众幼崽们都过来一起看这美丽的烟花，太感动了。小戴拿用自己的幼小的身躯为大家奉献了一场绚烂的烟花表演，为小戴拿点赞，太伟大了。最后祝福视频前的你新年快乐，兔年吉祥，2023年愿你每个明天都充满精彩与快乐。
天空一颗火球落地，伴随着一阵烟雾时，众小奥特曼们闪亮登场。不过怎么感觉这气氛有点不对呢？全部都是暗黑系的啊？不对，最后那个属于搞笑系列。看他们这阵容是要准备干架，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首先得从小盖亚被恐龙追开始。话说这恐龙是不是之前追着小迪迦那咬啊？只见小盖亚正不紧不慢地遛着恐龙，脑袋里面都幻想着回去让二哥小戴拿给烤来吃了的。旁边一个新的小奥特曼又出现了。咦，这小奥特曼没见过，伙伴们有没有认识的？看他身上花花绿绿的，我们暂且叫他小布吧。只见小布一个飞踢就把恐龙给收住了，小盖亚还在前面不紧不慢地跑着呢。回头一看，恐龙不见了，只看见这花花绿绿的小布在那耍起了一套组合拳，貌似在说就抢你了怎么的。这时小阿古炉从天而降，我兄弟的也都敢抢，活腻歪了吧？谁知道这小子也有帮手，小杰德一落地就奔你过来，2对2谁怕谁？这时远处小迪迦带着2兄弟也赶了过来，最左边那谁怎么脸着地？赶紧起来，丢人！这边也毫不示弱，什么小欧布、小德塔、小德凯都纷纷落地。这下剑拔弩张，双方人数又吃开了。可紧张的气氛随着天空一颗火球的降落又齐了起来。随着众小奥特曼的目光看过去，小黑暗迪迦带领他的黑暗军团赶到了。来，能叫得出他们名字的才算是奥特曼铁粉。双方阵容有点悬殊啊。可一个黑色头盔的小奥特曼走来，发现队伍中有一个不是自己人，一脚就给送去了。这小插曲的同时，卡姐也带领他的2个小弟从远处走来，刚摆好姿势，小黑暗迪迦飞身就把紫色小跟班给送走了。随着卡姐3人组的加入，局势呈一边倒，小迪迦几人能否顶住？最后结果又是如何？关注虫子后续下期双手奉上。盘点不同版本的迪迦，你喜欢哪一个呢？第一个，小迪迦等烧烤的时间锻炼身体。我是小朋友这件事，你们都知道的，对吧？第二个，黑化狂暴后的迪迦。操你妈！我喜悦拉着线儿，还有3尘来暖，他的骨架让你流连忘返。我这胜利的范儿，爱上正义的腕儿，我只有一把。第三个，爱跳舞的迪迦。难度很猛，太下不得。bling，难度很猛，太下不得。冰雨，是没想很美。难度很猛，太下不得。bling，难度很猛，太下不得。我最美萨拉巴呀，第四个，会中国功夫的迪迦。上回我们讲了奥特曼里面大家最熟悉、最喜爱的就剩下一个迪迦了。那你们知道迪迦奥特曼从小到大，这中间他都经历了什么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虫子说动漫。本期视频我们就迪迦的成长史来说说其中不为人知的一些事情。时间回到3000万年前，小迪迦一出生就锻炼身体，学习各项技能，用他那胖嘟嘟的小身板去打怪兽，立志要维护宇宙和平。转眼迪迦已长大，但他依然喜欢看小猪佩奇。只见他从天而降，居然跳起了广播体操。这一年，迪迦认识了卡米拉，两人也开始了交往。可好景不长，因为卡米拉的一箭，他们就此分离。你知道他们真正分开的原因吗？当然，锻炼还得继续。他这刻苦的劲儿值得我们学习。这天，迪迦在月球上休息，突然传来怪兽袭击地球的声音。
迪迦立马带领光之国战士一起前往地球。只听一声大喊，我们迪迦降临地球。这怪兽当时还有点懵，过来就要开打，结果迪迦直接送他一套组合拳。怪兽当然不服气，直接蓄力要使出自己的终极绝招。迪迦一套还我飘飘拳，轻松化解，使出分身一个滑铲，拿来吧你！当然还有很多厉害的怪兽，迪迦奥特曼不小心受伤了，人们把光都给了迪迦。把你遗忘，回忆着就冲过倔强的模样。我要凭着眼里的光。怪兽消灭了，迪迦又开始想念卡米拉了。他就在地球上坐着火车到处去找，你们觉得他能找到吗？越难相爱。